上国小课本，好，那国小因为要教那个 phonics， 所以他会找那种phonics regular 最符合字母拼读规则的字来教。那当他们教到那个就是短母音，好，比如说 pig 那个 I 要念 it 的那个规则的时候，好，那个教材很喜欢用一个字叫做 fig 是无花果。那同学，你们知道无花果长什么样子吗？我知道无花果就是那个蜜饯，然后白白的一丝一丝的，嘿，那是我知道无花果。因为小时候那是那个蜜饯这样子，我从来不知道无花果那个真正的果是长什么样子。好，就是对同学而言，那是一个跟他生活那个不太相关联的东西，生活当中看不到的。好，然后 pig in wig， 好，戴着假发的猪，哎，这个也还蛮奇怪的哈。对，所以我希望说给他们的教材是跟学生的生活经验有关的。那下来是 rich and authentic language input， 希望在这个英语的课程当中，他们会读很多、看很多，而且是 real language、authentic language。好，我不是很喜欢那个就是改编过的改编版，或是那个 level 的 reader。我觉得对大学生而言，真的是他们应该读的，就是网络资讯那么多。我每次只要是上大一英文或是上那个发音课，我都跟同学介绍，比如说 Voice of America 或是 CNN 或是美国的 NPR， 那么多的资源，那么多年，那么多的主题就在网络上。好，为什么你还要叫你妈妈帮你付钱买那什么 CNN 互动什么常春藤，什么空？那些都可以不用买了，那些都可以不用买了，而且他们还是更真实的语言，哈，不是那种改编过的。OK， 所以这是 rich and authentic， 然后也带一个小小的故事。有一年我上那个英语阅读指导，因为是第一次上，我想说，那这些大学生不晓得他们对那个英语阅读的习惯跟认知是什么样，我就很简单的做了一个调查。好，那调查就是说，就是可能英语阅读的行为啦，有读什么样子的书啊，常不常买书啊，读哪一类的啊。那英语的重不重要之类的，然后我就问了一句：你最喜欢的一本英文书？好，那我想说，那这样问了英文，我就顺便问一下中文好了。所以整份问卷，我让就是开学第一周，我就是互相访问，然后把答案把回答写下来。那整份问卷里面就只有那一题我有加到中文。好，你最喜欢的一本中文书？好，然后访问完之后就回来，我就看了一下，哇！我最喜欢的中文书里面，大家的回答都还蛮丰富的，因为毕竟中文是我们的母语，所以他们的回答里面就是包罗万象，古今中外，都有。那也有人说，只要是中庸的书，那个金庸的书我都喜欢，只要是侯文咏的书我都喜欢。他们可以抓作者，不只是他们 they can follow an author 这样子。好，然后还有那个 Coco， 我还不知道什么是 Coco， 偷偷的下课的时候问一下同学什么是 Coco， 结果是那个时装杂志，然后桂花巷翻译都有，没有人说我不知道或是我没有，然后再看我最喜欢的一本英文书，开始就会有没有或是我不知道，这个好几个人，那所有的填答就稍微大概分类了一下3类，第一类只有一个人 ，A Raisin in the Sun 这样子，说你怎么会读这个？Contemporary novel 你怎么有机会读这一本？他说，我高中英文老师，他硕士班的时候是主修文学，他带着全班读，有人引导，他带着全班读，高中生就读完了。好，可能有人带着读，大家一起读的那个深刻那个感受是不一样的。它是我最喜欢的一本英文书。好，那第二类呢？很多。第二类就是高中，记不记得高中英语老师都会指定课外读本，就是改编过的世界名著，艾玛姑娘啊，变身博士啊，小妇人啊，汤姆历险记有没有 ？Simplified， 好那种读本。那第3类更多。老师们、同学们要不要猜一猜第3类是哪所书？猜一下，我没有带礼物。Harry Potter 没有，哪个 ？Twilight？ 也不是。第3类就是空中英语教室，或者是大家说英语之类的啦，就是那种
杂志是英语学习的杂志，我看了之后就是好笑又好，想笑又想哭这样子啦。你告诉我，你读了7年8年，你最喜欢的一本书是《空中英语教室》。好，可是我后来从学生的角度来想，他在整个升学的过程当中，可能也没有人引导，他也不晓得就是就是 read for pleasure，extensive reading， 他可能还没有这样子的概念跟习惯，也没有人引导。那跟课本比较，大家说英语，它的里面的内容还比较好玩，对不对？跟课本比较，他还可以透过那些杂志。因为那个杂志，他会请一些外师或者是台湾的老师去就是就新闻啊，或者是写一些文章。那跟课本比较，里面的文章其实还是比较多内容的啦。好，那可是还是一样啦，就直接去那个去读小说，或者是去读漫画哈，读童书，读线上的那些阅读文本都更精彩。所以我自己在教大一英文的时候，我就觉得我很痛苦。所以现在还在那个，当我们上大一英文老师要跟你们致敬，为什么很痛苦？因为我没有，就是我对课本就是不喜欢，I have a lot of concerns. Concern is a neutral term. 我不能说 I dislike， 就是我有课本的文章就是短短的，那学生比较难去学习。阅读策略，或是阅读技巧，他比较没有那种，就是读很长的文章、长篇阅读文章的经验，因为课本的文章都小小的。对，那课本每篇文章之后都有很多的练习，它是帮老师做得很好，你可以就是按图索骥，一个步骤一个步骤。可是当我也曾经有1年就是跟着大家用课本，可是后来让我自己很抓狂，就是我没有办法。我没有办法忍受说为什么我的自主权，我的专业自主权好像被剥夺那种感觉，就是我就是按着你的设计，好，接下来做这个 exercise， 然后接下来做这个活动，接下来我们做这个东西，我觉得我很像是一个 technician， 而不是一个 professional。technician 就是技师哈，就是按着那个什么手册一步一步这样子，按着那个食谱一步一步。我觉得我是好像没有那种，因为教学毕竟是很复杂的嘛。不同的学生、不同的背景、不同的需求，你要教什么、怎么教、什么时候教，其实是我觉得那一方面我才能够发挥自己的英语教学的专长。好，那 publishing and presenting student works， 我让学生做的每个 writing 跟他们的每一个 projects 的结果都会展示，因为透过展示告诉他们说 ，there's a real purpose， 你可能是。在英化平台，或者是请英语系挂在英语系的系网，好，学生作品可能请 Hannah 说，我们可不可以多一个连结，多一个区块叫做学生作品，好，那把大一英文的学生的作品把它po上去，好，或者是大学我比较没有试过，在小学我们常常试，大学我有试过，学生的作品贴在那个布告栏，然后校庆的时候，家长我都跟学长说。我要在校庆当天帮你们的作品贴出来，那所有的家长都可以看得到。好，然后或者是班刊，如果是小学有 PTA newsletter 之类的，班亲会，或是导师他可能每个月有一页的什么东西是给家长看的，就把学生的英语作品把它贴上去，好，或是学校的布告栏等等。那因为这样子的一个 presentation 的动作，他觉得说，我不能潦草，我的英文文法可能要改一下。可能交给老师我觉得这样子写可能是的，就很多学生交作品，交那个写英文，大概是这样子嘛，就交上来。我说你不能大概是这个样子，你就是大家都会看到你的英文，you want to make sure that it's good English， 字不会拼的，你自己要去查一下，这个字跟这个字搭配是这样子用的吗？你要去查一下，你只要做过那个查的动作，你就会了，这个英语就是你的。好，甚至只是。一张纸拉出来到讲台上，就是 author chair， 好，那你写的作品，请你坐上来，然后念给大家听，这就是一种 presentation。所以这个动作我们都会做。那再接下来就是搭配我们的大一英文课程，好，希望我们的学习透过在大一英文课，好 introducing project 这样子的一个教学活动，好，能够增广世界观 multicultural， 好多元文化的觉知。还有多了增加这个全球的竞争力，好，了解他人文化，
表达自己的文化，好，能够跟英语还有跟自己的学科内容做结合等等，好，这是最后的一个目标。好，那为什么会做 Introducing Taiwan？OK， 那我在还有很多年前，这是一个多年前的一个教学经验。很多年前，当我还不在台州，我在新竹的时候，那时候上大一英文，好，那这是我做的雅给，我就觉得说，应该让他们用英语来做活动，好，所以那时候在新竹市嘛，那时候我在新竹教育大学，好，就新竹市，我就说让我们做一个 project， 你要介绍新竹市，而且用英文，好，那分组。好，那你们就去找一个有关于新竹市的主题，你要去报道这个主题，然后用英文报道，好，那这样子，他们就觉得很有趣，很有趣 ，it's real, it's connected to their life。那为了要写出这个 project 报告，他们必须要读很多，好，这种衣服怎么讲，好，这个材料怎么写，好，他们要练习读写，好，类似这样子的活动，所以 Introducing Taiwan 就跟这样子很像。然后 News Commentary 这个可能要花一些时间。对，在听讲课，我通常会做新闻评论。好，那我是一直到上学期，为了要配合大一英文尝试台湾简介，我才把新闻评论的作业把它删掉。好，那很多年来我都跟他们做新闻评论。那新闻评论有难度，哦，因为他们要像你们有看那个什么新闻龙卷风啊，或是新闻追吗？他们必须要选一个新闻事件，你要先说明新闻事件的背后。那之后你要给他评论，而且你评论要从不同的观点，好，所以在英文上它是有难度的。那 Introducing Taiwan 就跟这个很像。那这个是我没有留学生的 PPT， 这是我自己在帮他们做 demo， 好，因为我让你们做新闻评论，老师我自己先做一次给你看。那一次我选了李安，他的奥斯卡的那个最佳导演的那个新闻事件。好，我就去做一个示范。我说你要一个那个啊，要一个 introduction， 好 ，introducing 台湾也是哦，你要一个 attention grabber。不管你做什么主题，你上台，好上台。我刚刚今天一上来，我跟你们讲什么？你们准备好要开学了吗？有点像是 warm up， 有点想要带入主题。好，所以你那个主题哈，你要先吸引人家的注意力。好，让大家对这个主题有兴趣。Introducing 台湾，不管你选的是哪个主题，好，食衣住行、娱乐，好，或者是等等，你要先让听众对你要介绍这个主题产生兴趣，一个 attention grabber。好，然后我就教他们说，我，这是我自己的例子啦。那当然，当时跟他们上课的时候，我有举一些其他的例子，我让他们去猜，用互动式的 Who are they？ 我就让他们去猜。好 ，What do we call them？好，然后台湾之光嘛，好，那今天的主题好要介绍李安的那个奥斯卡好最佳导演 Best Director Award 好的这个新闻事件，好，然后我有一些影片我就不看了，好，把他那个上台那个致辞的那个影片，好，然后我给他说 How will proceed？ 你可以，你上来做报告的时候，我觉得我是很古摸的人，我都会那个。我自己在 writing， 我自己在报告，我都会跟人家讲说，我们今天的内容是什么？今天的内容是什么？尤其是在口头报告很重要。应该是说，如果你是读者，你可以翻，你可以知道这篇文章多长，你可以从大标跟次标会看到重点，你可以决定我要读哪里，我要跳过哪里。好，读者你可以这样子做。可是做一个listener， 你不知道你要讲多久，我也不知道你要讲什么。对不对？所以你在一个 oral presentation， 就是同学们你自己，如果你自己修课上台做口头报告也是，你上台通常会有个 overview， 好 ，in today's report I'm going to talk about blah blah blah， 所以大家知道说哦，等一下会预期听到什么，听到什么完之后呢，接下来会讲什么，好，所以这个是我自己在带就是学生，我让他们做一个 project。可是我会跟他们讲清楚，你 project 上台报告的时候，我希望你做到什么。好，那我自己会做一个示范。好，比如说今天的这个李安的这个新闻评论，我们会先看新闻。好，然后就这个新闻我们要看看大家对他的回应有哪些。好，那我们再看一下，有不一样的回应。好，那我对这件事情的评论是什么？然后接下来我会让大家好对这件新闻给大家一些讨论。那接下来我接受 call in。好。你们要问我问题，新闻评论不是那个现场来宾call in有没有？我们真的有，
好，那就扣印之后你要做一个总结。好，所以我每次都会让上台的同学做这件事情。好，那新闻就介绍出来啦。好，新闻出来，而且呢，你们注意到我的 PPT 都是没有完整的句子。好，我会跟同学讲说，你上台报告，你的 PPT 里面不能有完整的句子。好，因为你有完整的句子，你就是上台，然后就直接念句子就好了。你在练习的是 read aloud， 你不是要练习，你在练习的不是 oral speaking。好，我会要求说，你的 PPT 里面只能有 words and phrases。那 PPT 只是提醒你自己，我接下来要讲什么，然后让听众知道说有这几个重点，视觉上有个重点就好了。你的讯息不是在里面，你的讯息是要你自己讲出来的。好，那我自己的 PPT 就要做成像是那个样子。好，然后就大家的反应啊。好，那新闻评论他们要大量搜寻新闻，而且我要他们读英文的新闻。我说你读中文很快，可是当你要报告的时候，你惨了，你要把那些中文的新闻改成英文。好，你不会讲，所以你就直接去读英文的新闻。好，那就大家的反应，大家的反应，好，大家反应，不同的反应是 CNN 那个记者，好，他就这件事情，他去挑到那个台湾跟中国，他是讲中国人的反应，跟因为这个新闻事件所引起的那个国家认同跟那个台湾意识的议题，所以这个不同的面向，所以我才会说那个 people's reaction again， 好，所以有不同的反应。Okay, use phrases not sentences. OK， 然后我的 comments 我就把它讲出来，好，然后我给大家一些时间讨论，好，就是通常我要让学生发表之前，我就让他们在小组里面先讨论一下，起码他有一个底啦，啊，知道我等一下可以讲什么，或是我小组里面我听到什么样子不同的想法。So usually I ask students to discuss in a small group， 好，他们就有一些想法，之后公开大家就可以举手。好，然后 call in wrap up， 然后我的 concluding remarks 等等。好，这是一个我在英语听讲课，那它全部都是听讲的。好，那就没有教，他们没有教纸本的报告。不过大一英文我会建议要教纸本，因为大一应该是听说读写都要顾到。好，那时候我就是纯粹都是上台做口头的评论，所以你可以看得到嘛。好，他们有没有兴趣？他们可以去挑他们有兴趣的主题。好，他们挑的主题还蛮多样的。上学期有人跳无人机，我很难想象无人机。就有一组男生他跳了无人机，我说